Hello，大家好，我是乌青。首先，我们先恭喜我的频道啊，虽然订阅数不多，但是粘着度很高啊。所以基本上这些订阅人啊，全部都是三国的啊，都是三国的，不是那种旧频道转成这个三国频道，然后很多人浏览，代表很多人看哦，这个我觉得是两回事哦。那一样，还是那句话哦，基本上啊，在酒里啊，我是每天被开聊天室的那一种。为什么？大家会讲有些那种眼红玩家啊，或者是说曾经被我嘴炮的、曾经被我弄到退坑的、黑商也好啦，还是什么那种，对不对？就不讲的那几个嘴炮哥嘛，用嘴巴实力比这个真实实力还强的这些吴国大哥嘛。好，这些人也许不知道是不是他们啊，但是就总是会有人开我的聊天室骂我。什么烂片啊，什么无情骗新手啊，无情坑钱，怎样，就是各种抹黑，那我一概不理会但是还是很谢谢我们的影片还是有10万个人看10万个谢谢，非常谢谢你们爱看又爱骂真的很感谢你们，就是标准的酸民。OK， 好，那我们今天讲官方的几个重点今天官方它原则上会出买1送1的活动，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我们昨天很热络的一个话题，职业跟士兵这个问题，跟我以前所反映的士兵实测之后它的 bug 这部分我一直以来陆续都有在努力跟官方去做沟通，包含我请 VIP 的朋友，包含我寄信，包含我截影片，跟包含我打电话去，像我昨天我就请我朋友跟小天使做联络。那小天使他今天，小天使什么呢？就是有一些玩家他是这个游戏的 VIP， 好，那这个部分我不了解，但是他就是 VIP， 代表他出很多花很多啦。好，那我透过 VIP 的玩家去做回复，好，那官方的小天使也会在第一时间去做回复他可以看到小天使说今天更新完会做一个更动。所以呢，又是要我们在做测试一样，我到时候会做测试给大家看有没有真的改再请这个关注一下那我昨天打电话去给官方讲了大概快40分钟的电话，我把所有的问题告诉他，我也请他一定要看我的频道，我们频道上面讲了非常多重点，包含我也不畏惧的去讲的外挂。好，我觉得没差，反正外挂就是，我觉得任何事情就是公平。如果大家不要用，那是最好；那大家要用，那就全部人都用。我觉得就是公平。没有那种他用外挂我打不赢，那你可以用因为现在就是盛行嘛，官方也默许嘛。那如果说今天官方强力打这个外挂，那我们当然如果有人用你不能用，那就是不平衡，那我们就有话说了嘛，好不好？反正呢，那不是重点重点是今天我们就期待一下。那还有几个重点有些老屁股玩家他甚至会在我的影片下面留言我觉得友善讨论是 OK 的，但是有时候麻烦多看看我的影片在讲什么，还有以前的影片讲了什么。也许你很忙，也许你不屑看，也许你只是路过看到我这支影片，你有意见。但是呢，我要讲的重点是，我在讲的永远都不会是职业的问题。当然我知道每一个职业有它的优缺点，猛将就是必杀技强嘛，机体强嘛，血多嘛，攻击高嘛，必杀技唯一的最强角色嘛，那机关也是对吧？那豪杰呢？豪杰是这个六角形职业嘛，就是能文能武嘛，然后也能带兵嘛，兵就是豪杰的强项。但是为什么我会讲豪杰？第一个我是豪杰的玩家之外，第二个他的兵就是现在最大的缺点，他能带兵，他如果兵站得住扛得住，那豪杰绝对是有一席之地。但现在豪杰的兵就是跟屎一样，应该不能说豪杰兵，只要是兵都很烂。所以呢，我一直在实测的跟执着的点就是士兵有很大的问题，所以我要求的就是士兵改好。我觉得兵只要是一个正常的状况，那我觉得豪杰我就没有话说，因为毕竟他有兵，他的兵又站得住，那就有很大的强势的一个优势好，那也可以看到我的职业我的角色基本上都带兵，
哦，那我的兵也都不是太烂的兵，哦，都不是太烂的兵。哦，那有些老 H 玩家哦，你会觉得说啊，你就是哦，这个钱花不够多啦，才怎么样怎么样的。好，那其实哦，这种话哦，我没意见啊，因为花的多少本来就是因人而异嘛。有些人觉得一个月花10000块是他的极限啊，紧绷啊。那有些人觉得一个月花20万没差，不痛不痒。有些人觉得一个月花100、200，对他来说都是小钱。好，有些人花个7、8千万破亿在玩三国，有没有？有。还有早期非常早期的杨宗保大哥啊，他也是我的好朋友，他也是花了几千万在玩三国啊，对吧？大家都知道这个人吧？老玩家都知道吧？好，那你说以前的几千万多不多？超多三国它又不是天堂。哦，所以其实有时候大有人在。我们在发言的时候，先评估一下自己有没有到这个坎。如果没有，就安静，因为有时候我们在测试，我们在玩的，可能是你没有体会到的，好不好？那反正呢，我今天讲的只是豪杰跟士兵，未来一样我会去讲一些猛将啊，各种职业啊，我都会去说明、去了解，然后把缺点拿出来，跟游戏里面的一些机制，我都会拿出来讨论。那希望呢，这个三国可以好一点，让玩家新手回来之后，他的体验会好一点。好，那最后还是希望大家这个回国的玩家，我们可以来九黎玩，好不好？九黎新伺服器，拜托来玩一下，因为九黎真的是，你们回国，你们自己创一个团也可以，或者说你们去别国，你们不用回来就一定要找吴清我。哦，这一个月来啊，陆续应该有加入将近10个新玩家来哈，我可以给你们资源，给你们资讯都可以，但是不要跟我同国。因为我国战想要打人，你们不要一直跟我同国啦，真的。国战我想要有人杀啦，不然永远就是那几个，然后人又很少，然后是我觉得打的有点无聊，好不好？反正呢，影片就到这里哦。喜欢影片啊，记得订阅哦。我们就期待一下，等一下改版完会怎么样？那我再做一个测试给大家看。拜拜。